咳嗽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哦，那个，风很大，风在旋转呢，在旋转的时候，人呐、在里边呐、在风眼里边，一会儿高一点，一会儿低一点，一会儿高一点，一会儿低一会儿，上下在活动啊，上下在活动啊，上下在活动啊，在风眼里边，风眼里边，风眼里边，一会儿高，一会儿低啊，当然这个上下活动的幅度不是太大啊，在里边啊，在里边啊，在里边，在正中央的时候还好啊，如果稍微偏向一点的话，偏到那风眼里边，稍微偏到一边的时候啊，就感觉前后压力不一样了，就咳嗽了啊，就前后不一样了压力啊。如果在正中央的时候，好像没啥感觉，没感觉。正中央的时候没感觉，稍微偏过一点的话，就有那个压力不一样，周边的压力不一样，周边压力不一样的时候，就要咳嗽了啊。哦，在正中央的时候，是周边是一样的啊，压力啊，在风眼里边，台风眼里边，是这个事啊，好，是这个事啊，